三明报方教死路情马等形势，二零一五年七月二十二日马经 B 十非常警戒高城进方加拍到了季尾争霸的关键阶段，竟陷入了无兵可用之境。六月三日及六月十七日谷草夜马仍能食大三元，行里简单。六月三日所赢的三匹马，御彩实力高强，三班有平分优势。 但有口重难流的致命缺点，安排跑步速较快的一千米组段可跑得较舒服，顺利以级数压制对手。至于赢五班的威伯利，根本不超级。四月廿九日赢谷草一千二百米，隔四日再出一千四百米，与齐齐健康等强手，纵使步速甚有利，也只跑十二名。六月三日回思谷草一千二百米，抽一档。 得好形势，手 box 仅胜大威风大半马位，体力、形势、路程三者必须配合到极致方可赢。季内两只如变魔术，光速银季号亦同类型赢四班一千六百五十米的光速银季算是同一类。季内同样二 w，也要最佳路程谷草一千六百五十米方可胜。只是实力没有威百利那样不济，必须完全以仗形势。 这匹马的问题是冲刺力较短，季内跑十二场，可是在前季尾一仲够女状态渐起时，它开始向下。刚季初无起色，索性休息三个月，复出三战仍不行，直至二月廿一日沙田一千六百米快步速赛事，竟跑第三。隔十一天跑曲草一千六百五十米，方够马一见好转可以顺利，结果力克专家金叻星取胜。 一个月后回跑沙田一千六百米，首二位望空，积路有走势，而于最后五十米减弱。前三名是稀世之宝、欢乐一生及勇驹，这仗证明状态没丝毫下降。之后两仗翻守本路程出击，但一场七档，一场八档，五百三十七场次欠遮挡，首二位跑第三，五百九十二场次到利来中段索性高速自领搏走甩。 力短马赢同自杀六月三日遇上的好形势是一档，纵使步速偏快，也有遮挡以于流力。赢季内第二场，两字虽分别只有五点四及二点五倍，但要在谷草一千六百五十米且估计有遮挡的情，g 大致只有这两仗。熟知性能者有可能打全中，故能在此区身上得利之机会甚高。别以为这样的例子不多。 旧女何日一季四节，全是田草一千二百米，亦是单一路程类，也是考重难漏马，故所赢四仗全是可以轻易有遮挡的中内档，全季跑七次赢四次，输的三仗一长是一千四百米，另外两场分别排八档及十二档，捧场客又有可能打全中，以四节的赔率分别为三、十五、六点七及五点六倍。 shing at, at gmail.com